月十四号晚，谢娜在微博中抛出一张童年照，她配文称：“好爱呀，系列，小时候跟姐姐拍照，姐姐请不要摘真花，摘我头上这朵假花吧。”只见那时候小小只的娜姐还是很短的头发，她左手扯着姐姐的裙子，右手举起，仿佛在说不，头顶上的假花也是非常抢眼的。网友宝宝们也是被小娜娜萌萌哒的样子给吸引了，纷纷表示：“好想捏你的脸脸，您从小好看到大，比心一直这么可爱的娜娜小仙女。”但是牢牢发现我们娜姐也是很钟爱这张旧照呢，第一年也是发了这张照片并加以描绘，2014年又晒出这张童年照，而且文字内容也都差不多，感觉明年后年也是要发同款的节奏呢。不过还是要祝贺下我们娜姐，又是拿到了跨界歌王的亚军，又是吉尼斯官方权威认证的微博女王，芒果捞新闻厉害死我们娜姐喽！报道。